在祖国东北部的草原上，多少年来只有牛车吱吱作响。在遥远的千里戈壁，毛驴伴着疲倦的旅人。如今大不相同了，飞机飞到了这里。中国民航30多年来从无到有了很大发展。今天，它不仅拥有相当数量的各种型别的机群，建立了较完备的飞机维修、通讯、导航等系统，而且使用着遍及全国的110多个机场，在我国蔚蓝色的天空中，织成了一个以首都北京为中心的航空运输网。随着世界旅游业的发展，对航空服务工作的要求越来越高。中国民航用30多年的时间，追赶着半个多世纪的光阴。一切为乘客是中国民航的口号，老弱病残在这里得到了无微不至的关怀和照顾。这位专程来中国治病的法国朋友，从这些热情的乘务员姑娘身上，获得了对中国的第一个美好的印象。张红喜是一位老红军。过去那艰难的斗争岁月，使他患了类风湿，全身关节变形。乘务员像亲人一样的接待他。
为祖国的建设是中国民航的最高宗旨。他们在祖国的蓝天上架起了一条又一条空中桥梁。从成都到拉萨这条航线，过去被人称为空中禁区。它海拔高，地形复杂，气候变化多，飞行难度很大。在8000多米的高度上，飞机仍然好像是在贴着雪山的峰间飞行。空中一会儿晴天朗朗，一会儿乌云密布，变化莫测。然而，机长李广海所在的第7飞行大队128中队已在这世界屋脊上安全飞行了12年。拉萨再也不使人感到神秘遥远了。中国民航十分重视对飞行人员的培养，在专门设置的飞行专科学校里，学员们要受到严格的飞行训练，接受严格的飞行技术的检查和考核。这些年轻的空中接班人有赶上并超过老一辈的雄心壮志。在全国民航安全飞行授奖大会上，表彰了大批安全飞行的飞行队和飞行员，他们是中国民航的主力军。崇高的责任感和高超的飞行技术，保证了他们几十年如一日的安全飞行。民航总局局长沈图和这些功臣们亲切交谈。现在担任北京民航局第1飞行总队的总队长尹干庭，30多年来安全飞行了11700多小时。他领导的总队也是一个飞行30多万小时无事故的先进集体。出色的安全飞行来自平时严格的制度和要求。一总队每年要进行一次从总队长到每一个飞行员的技术考核。这些飞行上千上万小时的沙场老将，现在都像小学生一样认真谨慎地解题答卷，因为他们心里装着天上的飞机和旅客，不能不永远从零开始要求自己，不能不从严要求自己的每一次飞行。每天清晨，最早唤醒沉睡的机场的是机务维修大队的同志，他们像细心的医生，为飞机检查着身体的每一个部位。要知道，哪怕是一颗螺丝的松动，一根输油管路微小的渗油，都可能招致严重的后果。为了飞行的安全，他们献出了全部的智慧和才干。今天，尹干庭要带班飞往美国。他带领机组进入驾驶舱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做安全检查。念检查单时，要做到、念到、演到、手到，天天如此，年年如此。各就各位，驾驶舱检查。发启动前检查单，驾驶舱准备程序完成。紧急灯准备。准备。一塔信号牌接通。接通。电火门打开一个。开一个。启动压力。
38番。导航方式点门。导航位。无线电设备检查。好，检查。2次测量检查好，可以起飞。虽然在1万多米的高空，旅客们还可以品尝北京烤鸭。为了能增进空中旅客的食欲，民航竟把全聚德烤鸭店搬上了蓝天。乘坐这次航班的旅客中，有旅游后回国的外宾，有出国执行任务的干部，有出国读书的留学生，也有到国外看望子女的老人。孩子正在这1万多米的高空上做着甜蜜的梦。此时此刻，还有许许多多工作人员在地面坚守岗位，为飞行的安全紧张地工作着。飞行沿途的导航站在向飞机发出导航频率，引导飞机沿着正确的航线飞行。他们常年累月坚守在这远山僻乡，默默无闻地工作着。气象组的绘图员根据各方面发来的气象数据进行绘图。广播中心不断向飞行中的航班播送飞行区域的气象情况。北京国际机场气象广播：洞9洞洞，北京325风8秒，能见度大于10公里，温度不拐，速点-3两，高度角波正时1度1。飞机从东半球的北京，经过13个小时的飞行，在西半球的旧金山降落了。夜幕降临在这西方的城市，我们的机组人员有计划地进行学习和飞行后的总结讲评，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，从不做任何无意义的耗费时间和精力的事情。美国已是夜幕沉沉，而北京却是清晨，民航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飞行准备室里各机组正在做飞行准备，徐百灵也是一位飞行1万多小时的老飞行员了。
但他对每一次飞行前的准备总是十分严格的，以科学态度办事，严要求是安全飞行的灵魂。他现任民航北京管理局局长，除每天忙于各种事务外，每年还要安排200个小时的飞行。今天他又要代班飞往东京。他曾多次执行党和国家领导人以及国外元首的重要专机任务。1965年，他和同事们出色地完成了周总理出访西亚非14个国家的任务。周总理生前曾对民航的同志说过：“你们应该飞出去，飞出去才能打开局面。”现在，欧洲的巴黎、美洲的纽约，在太平洋上的岛国日本，在四季常青的曼谷，在浓雾弥漫的伦敦等，都有我们的飞机在飞行。我们已经开辟了同18个国家和地区的23个城市的国际航线，以及内地通往香港的地区航线。在这些城市里都设有中国民航办事处。中国加速了同世界各国的联系，发展各种形式的友好往来。中国民航十分自然地成了中国通向世界各国的空中桥梁。中国已走向了世界，也欢迎世界各国的朋友走向中国。中国民航，蓝天上的银桥，愿你为祖国的建设、世界的交往做出更大的贡献。